臭朋友，兄弟我人称一变脸狼啊！多瞒青龙背上兄弟伙看得起，独家扁舟夜在川江两岸混碗饭吃啊！兄弟我每到一处贵龙宝地，必先拜会仁义几堂、中泽几社、士农工商、带袍哥，外加天主耶稣教。哎，喂，王文来，王文来，小孩，小孩，你妈，你这老子没吃下生意吗？哎呀，我的命要好，孙子也这么大喽。你就少说两句，赶快给咱变脸啊！是的，你才是真正的地头蛇呀！啊，妈，妈，天赐，来呀！嘿，好，乖乖乖来！哎，好啊，叫外公。叫！这孩子怎么乱叫啊？叫外公。外公。哎，乖。那寡妇，她至死也不肯说出奸夫是谁。其实哪有不透风的墙嘛？我就知道谁是奸夫。哎，是哪个？你快说吧。哦，远在天边，近在眼前啊！那奸夫就混在诸位当中。哦，他怕我当众揭底，他想溜了。等他溜走了，我再告诉大家。梁素兰是蓝蛋，人称活观音，红得发紫啊，灵验得很。据说女人摸了她脚下的莲台，准是胖小子。真的？真的？那我可要去摸一摸了。来，等等。辛苦了啊！
佛观音，梁老板。外行看热闹，内行看门道。我走南闯北也见过些世面，可还没见过老师傅这一招。你真是一味独参汤啊！哎，金班子没有，闪班子也没有，我们川班子虽说有一折九变化身，但远不及老师傅的窍门精绝，膏药一张，熬练不同啊。我想，叫花子也有自己的打狗棍嘛。衣钵虽小，可传儿不传女，传里不传外，这是自古以来的老规矩了。梁老板，茶碗虽小，水是不会漏的嘛。老师傅误会了，我梁素兰还不至于偷金盗印。我是想，九流归程。石流归班，老师傅单思难成现，不如投身梨园，打个平伙，给我们戏班子添一笔油彩。抱歉，隔行如隔山，我是个孤命人，不合群的，独来独往跑单帮惯了。请问老师傅可有衣钵传人了？说句冒昧的话，万一你要是断了香烟，断了香烟，这点小本事就带进棺材去。罪过，罪过，我让老师傅伤心了。好，老师傅，人各有志。将军不下马，各自奔前程。多谢梁老板开茶钱，袍哥人两下一请。不敢当，不敢当。这世道，重男轻女。老师傅也是传男不传女的。我呢，一个唱小旦的，半个女儿身。没资格当袍哥。大嘴，是口是口。老师傅各有各的肚皮疼啊。老师傅，你也该接续个香火，别让绝活失传了。请个送子观音。那是普渡观音。这个送子观音。哦，保生贵子。哦，对，五个铜板。好，给你。好好。哎，您走好。哎，好。爷爷，爷爷，拿给我，爷爷，我不跟你走。妈，我要你，爷爷。哎呀，你看，我，哎呀，我要男的，我不要女娃子。哎呀，你是我狗儿子吗？大哥，我不收买，我不要钱，只求你把他带走。也是陕西来的。哎，大善人。我要男的。你心情好，你给他一口饭吃，我就心安了。等我，我是大善人。好，走走走，好，行了行了行了，去吧去吧去吧。
三朵嘛。走了啊！我买，我买。我给他买多少钱？我给他买多少钱？三朵。大爷，就给两块钱吧。两块钱，这娃就是你的了。你这娃太小了，我大爷，我喂不活他。才两块钱呢。爷爷。对了，八岁男孩，我的亲儿子，要不是家乡闹水灾，我还舍不得卖他呢。你给十块袁大头，娃娃归你了。十块？你漫天要价，我不是财神。现在银饰本来就很高，给五块吧。爷爷。正合适，好像是专门为他做的了。来来来，再试试这条棉裤了。啊！狗娃啊！哎，你看，小船，那就是咱们的家。将军给。狗娃啊，你来。爷爷，我错。爷爷，来吧。啊啊啊！爷爷，爸。啊！爷爷，你吓死我了！啊！爷爷，爷爷，娃娃。你慢点吃，嗯，慢点啊，都是你的。来，狗娃，你告诉爷爷，你家在哪儿啊？我家就来这儿，爷爷。我是问你老家在哪儿？老家大水淹了。
你姓什么？我爹说姓刘。你爹？那个人是你爹？胡说，他是你爹？哪有亲爹卖儿子不流眼泪的？他是个人贩子。爹，王八蛋，狗日心太狠了，我对猴子也下不了这么死手打的。这个小苦瓜遇上黑心萝卜了。爷爷，狗儿，狗儿，别哭，啊，别哭，你时来运转了，啊，从今以后，你姓王，跟我姓，啊，你是哥老子的孙子，看哪个贼敢打你。你奶奶30年前跟人家跑了，嫌我穷，扔下个1岁的孩子跑了。我呀，又当爹又当娘的，一把屎一把尿的把他拉扯大了。到10岁上，也不是得个什么病，死了。他今年要活着，都31了。哎，爷爷是个命苦的人呐。是罗的星影香调，孤单一人呐。狗儿啊，爷爷老了。有一天爷爷要死的。爷爷不要死，爷爷死了我咋办？爷爷也不想死啊，可这不由人呐。我呀，我是一怕断了香火，没人传宗接代，二怕就是这变脸的绝活断了根呢。哎，只要你呀听话不怕苦，爷爷把心都掏给你，哎，爷爷把绝活都交给你，懂吗？嗯，爷爷，我要学变脸。对，爷爷交给你啊，只交给你哦，这是咱的传家宝，不传外人，嗯，也不传女的，哎。嗯，我跟你聊。啊，来，这，哇，这个小爪子这么凉啊！哦，来，哎，再往上点，哎，这。哎，哎，哎，往上，往上，哎，好，好，哎，这个，哎，哦，哎，坐下，哦。
吃一朵花，你干啥？尿尿。你站在船头上撒。我知道了，爷爷，你睡你的吧。你小心别掉下去啊！一个银元，二十八个铜板，这么贵啊？是。还早了，老板呢？您帮帮忙吧，孩子病得厉害，我没钱抓药。你这值几个钱？您看看这个，这宝剑是祖传下来的，两块大洋，你多给几个吧。这是，好，两块就两块，两块就两块。苦啊？还苦啥？你我说不苦就不苦，都喝了。来，自己抱着。哎，好，好。老师傅，啊，你也来看戏了啊？啊，这孩子是啊，孙子，我的孙子。好啊，我给老师傅贺喜了。哎呦，同喜同喜。老师傅，请上台来，和孙子照张相吧。哦，哎，上来吧。不来、啊，顺便的。啊，啊。哎呀，梁老板，来，上来，来给梁老板鞠躬啊！哎呀，他这高兴啊！现在站好，看我，看我。哟哟，镇王老板看戏去了？哦，北邙山呐、啊，梁老板的哪首戏？好戏呀、啊！上来就给戏。哎，得罪，我来试试彩头。哎，哎，来，娃娃，啊，吃。哦，哦，来了一次，对，好收你。哎，爆！爷爷，爷爷，爷爷，我酒。酒啊，搁哪儿？快去！快快快！我爷爷的脚被刀砍伤了，快！
九九。好，等着。快，快，快点！哎呀，哎，老板，老板，哎呀，卞老王，哎，你这是怎么搞的？爷爷，哎呀，来来，哎，这个，哎，老板，你给点点一下，哎，好，你点一下，哎，狗丸，哎，狗丸，哎，撒泡尿，来尿，啊，对，童子尿半不灰，这刀伤的，快来，不尿。不，你怕啥了？你快，不，你快解裤子尿啊！快，我，你咋的了你？我是个女的。啥？我哥老子眼瞎了。爷爷，你躲开！你小小年纪，你勾结人贩子，你骗我老江湖，我真是笨猪子！我不是骗子，我让人卖过七回了，都嫌我是女的，拿我当牲口，只有您老人家心好。把我当人，当亲人，我怕说出来了，你不要我了。爷爷，你别卖我。卖？哪一个要女娃子？闯荡江湖一辈子，我栽在你个小妹仔的手里了。我不卖你，可我也不能留你。这点钱，你自己谋生去吧。往缠住露丝脚，甩也甩不脱。爷爷，爷爷，别叫我爷爷。你以后就叫我老板，留在我这儿干杂活啊，做短工，吃得了苦你就干下去，受不了就两分手，懂了吗？我懂，我能吃苦。死丫头，自找苦吃。
慢。哎，下去。往这，走。小心，来。钱给了，你这脸是怎么变的？把结扎倒一点出来，让咱弟兄也开开眼呐！到底有的是钱。各位军爷，既不外传，海不露底，千两黄金不卖到十字街头送故交。各位，高抬贵手，金盆打水银盆装，原谅，原谅。卖关子，不仗义。算了算了，不愿露底儿。我也不勉强你。哎呦，各自赶路，后会有期。啊，拿来。什么？钱呢？钱？嘿，你老小子装猫吃相，收了钱不露底儿，不露底儿就该还钱嘛。军爷的钱我怎么敢收呢？大路朝天，后会有期。哎，不对啊。我刚才给的是两串制钱，怎么只还一串呢？是啊，分明是两串，把吃进去的都吐出来。哎，吐出来。不是各位，今天是诚心拿我当猴耍。老小子，跟老子明天去打仗，这肉包子打狗有去没回了，你也他妈的太不给面子了。临死前跟老子想看个底细，你他妈的不识抬举啊你。你是会变脸的猴子，把底露出来，让弟兄们高兴高兴。除非你们是我师父的儿子，我师父的绝招传男不传女，传里不传外，连我都不传，你们算什么东西？小东西，各位老子，别生气，小孩子不懂事，包涵，原谅。各位不是要看个究竟吗？啊，那好啊，我今天我就露个底，喝出饭碗的砸了，我也让各位军爷高兴高兴。来，您往这儿看。说
都穿了，很简单，功夫全在手上呢。啊，只要各位练上十天半月，我担保都成变脸王。好，各朋友，打完仗回来跟你学变脸。好，我先交点钱给你，变脸王。你没漏点吧？浓油浅滩早下溪，孤路平阳船桥。我找你借酒呢，这十几天不照面呢、酒色财气我就剩下这一样了。哎呦，把酒再借了，那我还活个啥滋味？哎，自己倒着喝，刚沏的香片。这就是你收的那个孙子？孙子也好，孙女也好，你反正多个帮手，总比一个人舒心点。那倒也是。听说活观音请你打平活，你还不上架？他不吃带油的。活观音啊，人家是龙灯的脑袋刷亮了的。三月间的樱桃红透了的，我一个区区跑滩匠，那是乌龟爬桅杆呢，高攀不上啊。人家都说活观音要花100大洋买你的绝活，你还不卖？那是梁老板看得起我，不过交个朋友嘛。买绝活啊，钱再多也有个花完的时候，活在自己身上，走遍天下不求人。是，那是，艺不压身嘛。来，老板，我说你这是酒里有点水呀、还是水里有点酒啊？老板，来了，您就放心的喝吧。我坑谁也不能坑你呀。哎，老板，这酒里头好像有水啊。不能吧，你跟血狗喷人了、哪个吃了豹子胆敢在酒里头掺水啊？你尝尝你这个酒嘛。来了啊。来了，师傅老。偷的，你苦儿子，你本事倒不小呢，你送回去。哎，狗娃，你买什么？你干什么？看看。看看。
你别走。再往上点，狗娃啊！我告诉你啊，有本事走遍天下，没本事寸步难行。可老子这一辈子，不偷不抢，不求人，靠什么？就是靠本事。啊，再往上。哦，狗娃。再给将军切点红薯片，回头我带你看戏去。看戏、啊、活观音的拿手好戏，观音得道。来，左将小鬼昏王打进我的敌友，云死不得长生。Thank you.
老板，火观音不是救他爸爸摔死了吗？咋又活了？变成神仙了，那就是观音菩萨嘛。那他是好人吧？哦，观音行善，救苦救难。宝贝儿，嗯，走。啊，老板，你要是个男娃子多好啊！我哪点比男娃子差？哎，就是差个茶壶嘴嘴哦。菩萨有茶壶嘴嘴没有？菩萨？啥菩萨？观音菩萨。嗯。你看，菩萨有奶子，是女的，你为啥要供着她呢？各位爷爷奶奶、大叔大婶儿，我初学乍练，请多包涵。给钱的我谢了，不给钱的我也谢了。大家赏个脸，下面请看我师傅变脸绝招。大妈谢了，大叔谢了。滚开！
梁老板啊，老师傅，这是你们爷儿俩的相片。哦，很抱歉，一直没有给老师傅送来。哎呀，不敢当，不敢当啊！哎，老师傅的小孙子呢？哦，耍去了，耍去了。他好吗？跟老师傅学了不少功夫吧？小本事，学了点儿，还行，还行，还行。多少钱？你能爬多少？两百钱一斤。卖一斤不？好，慢走哈。你看我揍你这怪人，你给我站住！你下次再敢，我打死你这怪人！小孩吗？去，走。放下。去啊。一定要给你送。你是谁家的孩子？那你叫什么名字？陈硕。什么？陈硕。巧啊，三星敬你喝。
五回六七六八六八六。什么？你再好，你也盯不了个孙子。摇啊摇，摇到外婆桥，外婆说我好宝宝。外婆家在哪儿呀？外婆家在大河边。外婆家有谁呀？外婆家有外婆，有舅舅，还有舅妈。舅妈做什么呀？舅妈包饺子，擀面面。舅舅要尿尿。好了。茶壶嘴嘴。你有茶壶嘴嘴，爷爷喜欢你。我想爷爷。我也想爷爷。明天姐姐带你去找爷爷。爷爷叫变脸王，他会变脸，本事可大了。爷爷给你买饭吃，买肉吃。肉可好吃
施主，你是来求子嗣的吧？阿弥陀佛，我就是想问问，这辈子还能有个香火传下去吗？郭子仪，儿孙满堂，窦燕山，五桂莲芳，杨家将，八虎上阵，施主你一枝独香，神了。我是有一根独苗苗啊，可是断了。施主不必伤心，祸兮福所依，你命中注定会有个孙子。孙子在哪儿？北方人鬼水，水边抱孙子，菩萨保佑。方人滚水，水边抱孙子。是你爷爷，是野王。你是你叫什么？我叫天赐。天赐啊！我小茶壶子子，你真是个天赐呀！天赐啊，你告诉你，你家在哪儿啊？不知道。你姓什么？我姓天赐。谁带你来的？姐姐带我来的。姐姐？谁是你姐姐？啊？她在哪儿？此有本县连续发生儿童拐卖事件，上月附身文杰菩萨，天赐十岁，身高三尺二寸，头面佛心，着棕色长袍，蓝色马褂。
叫妈妈，老爷，妈妈，快叫妈妈，大声叫妈妈。天赐，妈妈，天赐，我小哥哥，天赐，天赐，我怎么好想让外头看你。电脸王，啊，好像在这一带还有点名气。他拐卖儿童，温家的孩子呢？已经送过去了。那是什么？猴子，抓人的时候跟来的。长官，兄弟犯了什么事了？文有大堂，武有教场，袍哥有中乐堂，艺人有草八场，大家讲道理。你少啰嗦，叫什么名字？啊，毕兴。站着说。毕姓王，外号变脸王。嗯，听说过，江湖老手。岂敢岂敢，在下虚名在外，害过袍哥，青龙背上虚占义字一名妖大，仰仗拜兄关照。谁是你拜兄？你既然害过袍哥，就该懂得规矩。袍哥犯法，自绑自杀，自己和你自己葬，自己挖坑自己跳。你是如何拐卖儿童的？我从实招来。我上有天，下有地，几个雷公，几个闪，几个腰子，几个胆，我怎么敢拐卖儿童？你不要胡搅蛮缠。我问你，温家小少爷是怎么上了你的贼船？你是说天赐啊？对，水有源，树有根，那是狗娃给我送来的。狗娃？对，狗娃看我年老无后，给我送来个孙子。好，说下去。这个狗娃是哪家喷头？什么绰号？是来龙还是作报？狗娃。他不是龙，也不是豹，是女娃子。嗯，这么高，刚满八岁。八岁女娃子，满口胡言。看来你是个滚大案的。哎呦，告诉你，为什么呢？站住！局长，局长，变脸王不经的，化招了。好，把北县十几起拐卖儿童的案子，都打在他身上，哎，一笔了结。快走。来了，做伴的了啊！哎呀，还有寺院做班房的啊！哎，老家伙，给夜壶啊！好，省得寂寞啊！我爷爷没有偷人家孩子，小天赐是我送去的。爷爷的案子我搞求不懂，只是觉得他死了怪可惜的。哎，这样吧，你先去玩去，我下了哨啊，咱们在城门洞见面，好不好？老板，老板，老板，我本来想给你送个孙子。没想到把你害了，害成这样，老板你冤枉啊，冤枉啊，老板你太冤枉了。
黄泥巴裹裤裆，不是屎也是屎，说不清楚。老板，你打我吧，你打我吧。是福不是祸，是祸躲不脱。狗儿，不怪你，都怪我命苦啊，我认了。老板，我把你的宝贝东西带来了，你看。什么东西？我看看。花脸谱，啊，变脸王嘛。给。带了阴曹地府，下鬼去吧。玩意儿，我耍了他一辈子，没用了，生不带来，死不带去，是我把你断了，断了。老板，真的。断了香火了，老板。苦啊，你别哭了，啊！我前生啊，欠你断头香，我今世还你性命债。咱们也算是有缘分。哦，是啊，狗儿，你把将军带走吧。夜里头啊，跟你作伴儿，卖艺给你帮手。三月清明，七月半，你给我烧几张纸钱，就算你对得起老板了。老板，老板，哎，别哭，别哭。这个老东西，孙女来给你送行。哎，你连个笑脸都不给人留下，快走！老板，老板，老板，快走！老板，老板，认识侯观音吗？就那个唱戏的，他是本县的大红人，又是你爷爷的朋友，我看只有他能帮这个忙，你去找他吧。啊，侯观音，
杨老板，外边天凉了，您不用，过了春分了。胡桂英，梁老板，你是？我是狗娃，我是变脸王的孙子。变脸王的孙子，狗娃，你不是男娃娃吗？我不是，我是让人贩子卖给。那你在这儿？我爷爷让警察抓去了。救救他吧，只有你能救他。这怎么回事？变脸王的孙子，孩子，爷爷到底怎么回事？啊，来，快起来，起来啊！来，啊，给他揉揉。啊，监牢大门，风都能把人吹进去，牛都把人拉不出来呀。他要是给这场冤枉官司拖死，那首变脸的绝技就太可惜了。观音菩萨，救救我老板吧，他没有别的亲人了。好个孝顺的娃娃，我去试试吧。来吧，喝碗水。哎，对我亲爹，我也没这么孝顺过。要不是看你没几天了，我才不吃猴呢。和尚无儿，孝子多。你呀。死老瓜剩下张硬嘴巴，你他妈输身不输口，只剩下五天了，说几句好听的吧。啊，哼，我冤枉啊，我冤枉啊。师长说，这个案子是地方上的事儿，挺复杂，叫我别插手。李相，哎，给娃娃点钱做盘缠，尽点心意吧。哎，狗娃，我救不了爷爷了，狗娃，我和你爷爷一样，都是一眼戏子，在人家眼里算不得什么。梁老板，那冤枉长得乖，没门三忙把路的疯子带过去死一死。二王来不带呀，you
这板鼓打得真好，帮腔也帮得好，真是绝了。哎呀，今晚的戏应该是郭阿姨喽。啊，诸位诸位诸位，今天是本人的60大寿，我在醉仙楼包了酒席，请各位去吃福席啊。师长，变脸王约我。狗啊，这是唱的哪出戏呀？师长，这不是唱戏，是喊冤呐。狗啊，你不要命了？师长，变脸王没有拐骗人家小孩，那小孩是我救出来送给老板的。他在说什么呀？这件事前几天我向师长求过情，请师长明察秋毫。我不是说过了吗？地方的官司军队不管嘛。这师长不管，我就割断绳子摔死。狗啊，你不要胡闹。哼，小孩子吓唬起大人来了，我不信他不要命，让他摔吧。走，咱们喝酒去。好，走，喝酒。师长，师长，狗啊，师长，你眼睁睁看着这拼死喊冤的小女孩无动于衷吗？你还能袖手旁观吗？你是铁石心肠吗？爸爸爸，我梁素兰只能道谢桂龙码头，怀抱女孩，头顶冤状，南京告，北京喊。冤枉啊，冤枉啊。站住，您真是活菩萨呀！你一个唱戏的有这样的血性，我这个带兵的也不是孬种。念着这孩子的一番真情，这案子我管了。滴水之恩当涌泉相报，我真不知道我该当初梁老板邀我入伙，是我不识抬举。我今天就把我这点小本事啊，老师傅误会了。若趁老师傅危难之时夺人之美，我就枉做江湖中人了。老师傅虽世态炎凉，可人间还有真情在呀，要不然我们活着还有什么滋味呢？梁老板，你啊，
不敢担待，不敢担待。老师傅，请起。老师傅，请起。请起。啊，请坐。其实，老师傅不必谢我，真正该谢的，是狗娃，你的狗娃。他才是老师傅的救命恩人呢。啊！狗娃。狗娃，老板，狗娃啊，叫爷爷，叫爷爷。爷爷，爷爷。